中关列车长的111年5月15号，差不多了，我们差不多离开。蓝色碰碰车再见喽！我在花莲池南森林园区15点36分拍摄，这边还有个他的车库，啊，就还蛮酷的一个地方。好了，如果你喜欢影片，可以帮我按赞，你们多多点我们的地方。再见喽！无奈的心情，白色的结果，对吧？生铁，池南生铁。但是至少看到生铁，我还蛮感动啊。好了，走吧。碰碰车的告白。哦，那是中德贸易公司代理进口。运材行列，民国78年。所以老蒋当时就看着这一片风景嘛。你说什么？他说什么？老蒋住那里？对啊，那个是老蒋行馆。是哦。对吧？等一下上去看一下。看一下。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他说他以前就看着这一片风景，很懂得养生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再去那里。我说很懂得养生的。对啊。老蒋啊，小蒋。老蒋，老蒋。好了，如果你喜欢片，干嘛咱们多多点我们的赞。这边就是老蒋行馆，然后碰碰车，蓝色碰碰车。感谢各位看，然后那边还有一台，我们大家再走过去看哦。15点38分，111年5月15号，感谢大家见，拜拜。